中斯友好源远流长，两国人民有着天然的亲近感。中方愿同四方一道，继续弘扬独立自强、团结互助的米交协定精神，巩固政治互信，加强治国理政经验交流，拓展务实合作，高质量共建一带一路，不断深化中斯真诚互助、世代友好的战略合作